想一包免治肉分几次煮，可以先拿张保鲜纸将免治肉放在上面，然后好像这样卷起来，变成一串长长的肉丸，感就可以放入冰箱，到要煮的时候拿回出来，就可以因应需要剪出适量的份量。以整 baby food 为例，每次只是用一斤仔肉，用这个方法收纳就最啱了。